最近公司没什么问题吧？您放心，这2个月公司接到了3个大案子，这是谭总比较辛苦，一直陪着我们没日没夜的，就连设计图纸他都要亲自审查。这是我们公司刚来的员工依然。依然。哎，来了吗？少宇，我刚才看见尚文芳了。你看错了，那是我们公司新来的职员，叫依然，长得像而已。你确定？我当然确定了。正好这个博乐公司的合约也来了，一起看看。妈，你不要再问了，我再说一遍，她不是尚文芳，她是依然，是林天乐的女朋友。这个女人就是换100个名字、1000张脸我也认得，你也不用蒙我，她是谁你心里很清楚。少宇，你难道忘了当年她对你做了什么？尚文芳已经是很久以前的事情了，她已经过去了，请你不要再提，我也不想再听。现在咱们说回到依然，依然只是我公司的一位员工，她工作很认真，我希望你不要因为我的缘故而去刁难她，可以吗？她如果永远消失在你的生活里，不再来祸害你，我自然什么也不会说。可是她现在回来了，居然还要嫁给林天乐，她在你的生活圈子里还阴魂不散，这说明她根本不愿意放过你。妈，我怎么就跟你说不明白呢？我回来了。哎，这有谁呀？梅兰妮，这是我母亲。哦，阿姨好。那你们先聊，我先回家了。梅兰妮，她是梅龙温的女儿。是。少宇，你在干什么呢？他们家的房给咱们抵债了，你也住进来了，你还把她留在这儿，你是想要她给你下毒吗？妈，你能不能不把所有的事情都想得那么复杂、那么消极，可以吗？他的父母现在连人影都见不到，梅兰妮也没有地方住，我只是暂且收留她而已。她人很单纯，你不要把她想得那么复杂，可不可以啊？你就是心太软，你这样的性格能干成什么事儿啊？是，或许我什么也干不成，但话说回来，如果不是因为咱们家，她也不会变成现在这个样子。得饶人处且饶人。少宇，你能不能让妈少操点心呢？你人什么样你不清楚，但是妈清楚。你呀，还是太单纯了。到了咱们家现在这个条件，多少人想钻进来图点好，咱们做事千万要小心，不然一定会被算计的。好，我会小心，你放心吧，妈。依然，你去趟会议室吧，王董找你。来，我帮你。哦，谢谢。王董，坐吧。哦，不了，你有什么吩咐就直说吧。我们都这么多年没见了，你还是回来了，尚文芳。哼，王董，我的名字叫依然，我不知道您在说什么。你知道我在说什么？没有人比你更清楚我在说什么。你等这一天，应该等了7年了吧？你想利用林天乐来摧毁我们谭氏？我没有，不过我确实要跟林天乐结婚了，但是这是我的私生活，我想我没有必要跟您汇报吧。私生活？哼，你的私生活就是把自己装成一副楚楚可怜的样子，然后步步为营，再利用男人的同情心来达到你想要的目的，这是你最擅长的事，对吧？尚文芳，我现在要警告你的是，离少宇远一点，也不要希望利用林家来摧毁我们谭家。
你不要想得那么天真。只要有我在一天，你尚文芳永远别想用到你那些小伎俩。我没有，我也真的不知道您在说什么。如果没有其他事情的话，我还有工作，我就先回去了。我正式通知你，你现在被开除了。我也是刚知道，我们相处也有段时间了，即使不在一起工作，私底下我们也还是朋友吧。那当然了，这是我做的报表，具体的交接内容都在里边了。门卡。走吧，我没事的。回来啦？今天怎么回来这么早啊？告诉你个好消息，以后我都不用加班了。啊，不是你，哎，你这什么意思啊？啊？我被辞退了。等，被辞退了？谭少宇把你给辞退了？跟他没有关系，是我自己做的不好。不是，那辞退你得有理由吧？为什么把你辞退了呀？啊？我给谭少宇打一电话。是谭少宇他妈，他辞退的我。他妈回来了？不是，他妈回来为什么把你给辞退了呀？啊？先别问那么多了。家里有酒吗？是个男人，7个傻，8个呆，9个坏，还有1个人人爱。姐妹们跳出来，就算甜言蜜语把他骗过来，好好爱，再让他离开。喝酒，来，干！干。行了，哎，今天咱别再喝了，行不行？再喝就该伤胃了，好不好？啊！这些年，多少痛多少苦，我都熬过来了，这点酒算什么呀？哎呦，你高兴。高兴，高兴什么呀？你跟我说说啊！我要成为你林天乐的媳妇儿了。啊，就这个呀？啊？谭少宇，啊？是吧？啊？依恋啊？是吧？林天乐在这儿呢。哎，那个咱俩玩游戏好不好？我问你答，行吗？好。哎，那个你跟我说说，我一直以为啊，是你跟谭少宇之间啊有什么隔阂，能跟我讲讲你们俩之间有什么隔阂吗？啊？我知道，你心里现在有1000个想象，10000个怀疑，但是你要相信我没有骗你。不是我相信你什么呀？啊？哎，你看啊，我现在都把你啊，依恋呀当亲人了，你不应该把我当亲人吗？你跟我说点实在的，好不好？那就给我买上。好，买上。哎，刚才我那问题啊，你还没回答我呢。你跟谭少宇，到底怎么了？依然，睡着了啊？
不愧是姐儿俩，一喝粥一喝酒，什么也问不出来。哎，你是跟这儿睡还是回屋睡啊？啊？